梨视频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潘粤明，也是潘粤案，很高兴跟你们聊天。现在是胖，是有点胖，实在抱歉。你吃宵夜是容易那个盐摄入过量，然后睡觉时间短，所以早上起来可能就会有这种浮肿的这种现象。不是在给自己辩解啊，对。那个，不懂，太像福娃了，你帽子戴着。你给我拿一个肚兜，再给我抱一条大鲤鱼。因为这是网友给起的，因为我的名字就是日月明嘛，对，然后他们后来做了一张图，说那个弟弟一直在家里半年没出，然后脸都黑了，所以就起了个潘粤案。那这应该也是您第一次在一部戏中同时饰演两个角色。可以这样说，以前许仙那个里边也有，但这个是实实在在从头到尾就是演两个真人啊，两个亲兄弟，哥哥的眼神是非常笃定的，有城府一些的那种眼神，弟弟其实眼神是经常会云里雾里的那一种，我就是照漫画里面去设定，对，哥哥就是像那个汤姆和杰瑞那个大狗，大疯狗，整天耷拉着脸，然后闷不作声，一发作了谁都不敢惹啊，然后弟弟其实就跟汤姆就是一个非常抖机灵的那么一个滑头的一个小猫，非常灵巧啊，然后经常也做一些搬石头砸自己脚的事情，啊，这样的话他可能就是从这个人物结构上可能就比较好玩，形成一个互补吧，互坑互补，对，这样一个戏剧效果。如果你还背着我在外边搞小动作，说不好哪天我就挥刀自宫了。我当然愿意更像弟弟多一点，但是这俩人其实都不像我。你像弟弟那种。真的要按他那种生活方式，他必须得特能打，不然早就让人拍死了。像哥哥那样也不行，你说你跟谁都不交流，然后一意孤行，还经常做一些让别人为难、对自己又危险的事情，其实也是非常麻烦的。轻松岁月嘛，对啊，没有愁滋味的日子，然后演戏和大家手拉手就去现场了。然后云里雾里吊个维亚飞来飞去的说说台词，对，然后演完了一收工就吃饭啊听音乐很开心，现在已经没有那样的日子，现在就是工作就是工作，生活就是生活，对，已经不可以随便拉拉扯扯了。我看完这个戏以后，我都希望自己能够有一个亲兄弟，就是觉得哎呀，真的要有一个亲兄弟其实能负担很多生活上的事情。听说同期找你的角色还有我的前半生里的陈俊生，很恨自己当时没叫潘粤案去，一下接俩活，那多好啊，是吧？我要真有哥们儿的，真有亲弟弟的话，就可以同时拍俩戏了。梨视频客户端全新上线。